空拍机飞到嘉义中埔乡公馆至红池上空，这趟飞行取景任务不是要拍什么绿意盎然美景影片，传出有鳄鱼出没，要找的就是鳄鱼踪迹。志宏池畔步道有许多民众散步运动，就怕真的有鳄鱼吓到人，空拍机在上空绕圈圈，乡公所、农业处和水利处人员兵分多路，拿着捕捉网子在志宏池岸边地毯式搜索，还下水捞一捞。最早传出疑似直击鳄鱼出没消息，是公馆志宏池在5月7号整体环境，乡公所委托除草人员回报看到鳄鱼身长大约2公尺，陆续又有当地的民众回报曾经看过鳄鱼在下边坡活动，公部门不敢大意，连续找了好几天却没发现。目前是没有找到了。不过因为这样这几天去看，陆续有民众通报说还是有看到鳄鱼的踪迹，我们有请那个公所那边先开那个出入闸门，先把水位再降低一点，看是在水位的比较少的情况下，可不可以再找到这个鳄鱼的踪迹。不排除志宏池水位偏高，增加搜寻难度，准备降低水位继续找，没有厘清是否真有鳄鱼出没前，避免靠近水域危险。乡公所规划在志宏池维护坡道旁设置警示牌和护栏，提醒民众提高警觉。三立新闻廖国雄、翁玉文嘉义报道。